OK，因为其实已经过了蛮久了，我也不是很记得之前到底有没有讲过这些东西啦。So 就在很早期之前呢，Mr. Ajaria 就有讲说 Tangmo case 是警方故意去帮助嫌疑人啊，然后给假报告等等等的啦。所以警方那边呢，就差不多有27个人这样子，就有向那个法庭去提告这个 Mr. Ajaria 诽谤的罪名啊。而在10月31号的时候，法庭也宣告了 Mr. Ajaria 在这一项罪名中是被判无罪的。因为法院认为他只在执行他的权利，他并没有做错什么东西啦。然后当天 Mr. Ajaria 就来到了法院接受访问。访问的时候呢，他就有讲了关于法庭的判决 on Tangmo 的 case。第一 ，Tangmo 脚上的伤口不是由螺旋桨造成的。第二 ，Tangmo 没有从船尾掉下去，也没有像 Sam 说的那样去船尾小便。是 Sam 呢去跟警方提供虚假证词。第三 ，GPS 的数据被警方篡改，以帮助嫌疑人去脱罪了。而以上是他讲法院即将会公布的判决。另外他讲，我不是很确定他是讲说他相信还是一定会啦。法院的判决会写 Tangmo 不是死于疏忽而导致的死亡。如果要讲他是谋杀也是可以。可是我懂这些东西是真的没有啊，因为新闻台的人呢有去问过这样子啦，可是就是没有看到有这样的一个判决。而 Mr. Ajaria 说完整的判决呢，可能需要等多10天左右才会公布，所以我们到时候再看啦。另一方面呢，关于 Lawyer Dam， 我也不懂是什么事情啦，我没有跟他的新闻，可是他最近好像就是有涉及一个70亿美元的案件的。然后也因为这个案件呢，才会延伸到 Tangmo case 那边去了。可是这个70亿美元的案件呢，其实是跟 Tangmo case 没有关系啦，只是说延伸到一些比较 drama 的东西啦。Paul 在接受访问的时候他就讲，当时他并没有去叫 Lawyer Dam 来插手这个案件的，是他自己说要来帮忙的。就在2022年2月25号的时候，也就是 Tangmo 失踪的隔一天啦，他们本来是要去见警察接受调查的嘛。可是他朋友就告诉他，有一个律师叫他们等他，所以他们才在当天的5点，在这个 Rajaput 的某个餐厅见面啦。当时候在餐厅里面的人呢，只有 Lawyer Dam、Paul 还有 Robert。虽然当时 Sam 也是有去，可是他并没有参与他们的谈话。Sam 之后知道的所有的对话都是 Paul 告诉他的。在他们聊之后Lawyer Dam 就有 offer 要帮他们。可是 Paul 呢，他们当下就有跟其他船上的人沟通，认为他们不能根据他的建议去做，因为 Lawyer Dam 让他们做一些不是事实的事情，所以他们也不同意请他当律师。Paul 表示，当天见到 Lawyer Dam 的时候Lawyer Dam 就问了24号在船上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还有具体每个人坐的位置到底在哪里。而当 Paul 把所有事情告诉 Lawyer Dam 时候他就建议他们需要把全部的责任推在一个人的身上，说的这件事情会比较容易结束啊。这个要背黑锅的人就是 Sam， 因为 Sam 是最一个有跟 Tangmo 接触到的人。Paul 也表示他教他们做的是不对的，要他们怪罪给一个人，而且这个人还要是他们朋友，所以他们是不会这样子做的，因为不是事实。所以到最后Paul 就是拒绝了他这个 offer。而 Lawyer Dam 离开过后就在那个 Facebook 上面讲说，船上有人联络他，可是他不愿意接这个案件。但是其实事实上呢，就是船上的人不想要让他当他们的辩护律师。而之后在10月27号的那一天， Sam 就有出现了在警局，记者也是有在那边。他们本来应该是在等着报道那个70亿美元的案件的，可是就这样巧的 Sam 遇到了记者。Sam 就有接受记者的访问，讲了差不多刚才 Paul 的东西，我就不讲了。Sam 有讲，如果当时他们所有人都认同 Lawyer Dam 的建议他现在就不会站在这里了。他也表示这样子做可以的嘛，身为一个律师，案件不是应该要根据事实的真相跟证据来诉说的咩？而不是看到哪一个方法可以简单解决就用哪一个。重点还是 Lawyer Dam 之后呢，还跟 Tangmo 的哥哥联络。现在就觉得他这个做法十分的明显可能意思就是说想要坑钱因为Lawyer Dam是先去见 Paul 嘛，所以 Paul 就有跟他讲了一些事情then 他再去找他哥哥的话，就可能他会把这些他听过的这些东西，然后再去告诉他们这样，然后就帮他们当律师这样之类的，就反正应该就是这种概念吧。那个时候呢，Sam 就有讲，他觉得此时此刻这个世界是有正义的，
做好事的人就会得到好，做坏事的人呢也会得到不好。他在讲这 Lawyer Dam 的那个71 million的 case 啊。记者问 Sam 对于之前发生的事情生气吗？ Sam 讲如果他不生气的话，他也不会把这件事情收到现在也不会在这里。他现在的出现呢，是想要让大家知道 Lawyer Dam 是一个怎么样的人。当然很多人也会好奇啦，怎么你早不讲，等到现在才来讲Sam 当然也是有他的答案啦。他讲现在才是最好的时刻，因为那个时候全部人都在攻击他们。如果那个时候他讲的话，其实也不会有人相信他讲的话。他也表示，如果那个时候你做好，今天他也不会或者是不用出现在大家面前讲这件事情。最后呢，他也是有讲说，他们有当天 Lawyer Dam 跟他们 meeting 的影片，而如果记者们真的需要这个影片的话，就要去问 Paul 了。OK， 他在讲这件事情的时候嘞，看起来是蛮兴奋的，不懂是因为刚好有这机会来胡说八道啊，还是说这事情可能是真的啦，又这样刚好给他抓到这机会所以就落井下石咯。之后Lawyer Dam呢就讲了一个非常简短的回应罢了，就是说 Paul 跟 Sam 现在只是抓着机会胡说八道。而如果你看回之前Lawyer Dam 在黄花赛讲的话他是有坦诚他跟 Paul 跟 Robert 有见面聊了大概15分钟，但是并不是教他们要怎么做或者是给别的建议，他只是听了他们讲的东西，然后叫他们说实话，而且他把 Dangmo 当成自己的妹妹，意思大概就是说他把 Dangmo 当成自己的妹妹，然后为什么还要去帮他们。接下来呢就是 Matt 的时候了，在之前如果还记得的人应该都懂，那个时候 Matt 写了一封信给 Lawyer Dam 讲，他只是请了 Lawyer Christina 来帮忙，并且他叫 Lawyer Dam 不要插手。当你这样子看回去的时候OK， 这个是人家的猜测啊，会不会有种可能就是 Matt 提前有跟 Paul 他们交谈之后，知道 Lawyer Dam 是一个怎样的人，所以才不要让他插手的嘞？根据报道的话关于这件事情不是只有 Paul 他们知道罢了，其他人包括 Lawyer Christina、Mr. Ronarong、Lawyer Desha 也都有听过。Lawyer Desha 讲 Paul 现在讲这些其实对 Dangmo case 没有任何的影响了，所以他相信 Paul 讲的很大几率是事实。新闻台也有找回之前的 CCTV 也确实拍到 Paul 的车在下午差不多要5点的时候驾去那个餐厅那边。而这件事情到底是真的假的，也许也只有他们自己知道啦。以上就是最近发生的一些事情，如果再有什么消息的话，我会尽量的 update 这个事情。OK， 就这样，我们下个影片见。